好，我们今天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滤镜的基本知识。那么风光摄影滤镜呢，主要有三种，偏振镜、灰镜跟渐变镜。那么渐变镜又分成普通渐变镜跟反向渐变镜。那么下面我们一一来看一下。我们打开这个滤镜包，一般像这种就是属于偏振镜。偏振镜呢是一片玻璃，然后你可以进行旋转得到不同的效果，那么主要是为了消除反光跟得到一个色彩平衡的作用。那么第二种最常用的滤镜是灰镜，那么这个是 ND1000 的，那么你可以把它想象成就是一块标准的很深的墨镜啊，很深的这个东西都可以。那么这个是十档的，那么还有六档的就稍微淡一点点啊，稍微淡一点点。那么另外呢还有渐变镜，那么这个是0.9三档的反向渐变镜，大家可以看到它上面是比较淡一点，下面比较深一点。那么这一块是普通的0.9的软渐变镜，我们两块来实际对比一下啊。这个最深的是这里，那这一块最深的是这里。那么我们具体的区别或者会后面跟大家一一来讲。那么这些渐变镜是怎么安装到这个镜头上面的去呢？所以我们必须需要有一个叫支架的东西，滤镜支架的东西。那么卡瑟的这个支架现在已经发展到了 K100 的二代，这是100毫米的宽度。那我们指的是这个滤镜的这个宽度是100毫米。那针对大灯泡的这种1424的镜头，我们还有特殊的一些支架。好，我们把它先拆出来，把它拆出来。好，那么这个呢可以叫做是一个接圈，那么所有的支架是通过这个接圈联系到这个镜头上的，这样子通过这个东西装上去。支架通过接圈联系到了镜头上，那么这些镜片呢又是通过了这个支架联系到了这个镜头上。我们先把这个接圈装到了这个镜头上，那么偏振镜呢可以先装进去。旋转上去，我们把支架接上去。然后我们可以把这个灰镜插到这个插槽里面，也可以把这个渐变镜再安装上去。好，那么这是一个比较完美的三片滤镜叠加工作的一种状态。那么灰镜还有一种叫圆的灰镜，那么这种呢是相对用的比较少的，因为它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时候呢它比较不太方便进行叠加，所以我是推荐大家，也是卡瑟所提倡的一个，应该是叫无方镜不风光吧。那么我们尽量选择方的灰镜跟方的渐变镜。灰镜呢除了档位的不同之外，其实还有形状的不同，那么这个是方形的，那么这个是圆形的，那这两块都是 ND3.0 ND1000 十档的一个灰镜。我们可以看到两个的这个深度是完全一样的。那么方形圆形呢它其实有各自的优缺点，我们下面就一个来看一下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圆形的灰镜。圆形灰镜呢最大的好处就是使用简单，它不需要这个支架，我们直接就可以把这个灰镜直接安装上去，就可以直接使用了，非常的简单。那么第二点它的好处呢就是说，因为这个我是直接旋上去的，它当中没有任何的缝隙，所以呢它不会存在任何的一个漏光的问题。当想把这个圆形灰镜又和一个渐变镜叠加使用的时候就比较麻烦了，因为我又要渐变灰镜呢就必须使用这个支架，我这样使用的话它的厚度也好什么也好就比较麻烦。第二个呢，因为这个圆形灰镜往往它这个厚度比较厚一点，所以呢容易产生一个暗角，这个也是我们方片所最大的一个好处，就是那么我们就可以通过这个支架呢一片一片的把它叠加起来使用。你看我们这一片可以加一片这个，然后呢第二个我们又可以继续来用，很方便。那么另外一点，圆形灰镜还有一个缺点我刚才忘记讲了，因为它是有一个口径的，
所以像我这篇呢是82毫米口径的，我要使用到这个77口径上面的时候，我就必须使用了一个接环。那么这是你大的套小的可以走接环，如果你买的是77毫米口径的，那你是绝对不可能在82毫米口径上面的镜头上面使用的。那么方形的呢，我们可以通过这种不同的接圈的使用，不同的接圈，比如说我77的，我用77的接圈，82的用82的接圈，不同的接圈可以使用同样尺寸的方形。那么从长远来看的话，方形灰镜呢，应该是更经济实惠。我还是推荐大家尽量的使用方形灰镜。但是在单片使用的时候，圆片跟方的灰镜是没有任何区别的，单片使用。但是实际上我们很少有机会是单片使用的，大多数情况我们都是和渐变镜或者和偏振镜叠加使用的。